乔治，我们来玩拼表情的游戏吧。我佩奇要选这个红色的。嗨，姐姐，那我乔治选这个绿色的。我乔治要拼这个绿色害怕的表情啊。那我佩奇啊要拼这个调皮可爱的表情啊。乔治，让我先来拼吧。我来先找到他的眼睛，他的眼睛呢有一个是半睁着，还有一个是闭着的。闭着的眼睛在哪呢？哎，这个怎么没有啊？那我找一找这个有没有闭着的。哦，这个有，那我给他们两个换一换就行了。这样，然后找他的嘴巴，他的嘴巴一颗牙齿，然后伸着舌头。哎，一颗牙齿在左边，然后呢伸着舌头，小舌头。哎，是这个哦，找到了，快看，我已经啊拼好喽。那该我乔治喽，他的眼睛呢两个都是一样的，都是往左边看。来，一个往左边看，另一个呢也是往左边看。他在看什么呀？哦，找到啦。接着是他的嘴巴，嘴巴有两颗牙齿，然后呢下边露着一排牙。哎，是这个，然后这边这一个也是有一颗牙齿，是这样的吧？我来看看对不对呢。哦，拼对啦，这个拼表情的游戏也太好玩了吧。